哎，打他呀！啊，给我狠狠的打！砸死他，打死他！漂亮，小菊，我操，你立天功！小菊，你这波立天功！打他，小菊！我小菊呢？我小菊呢？对。砸回来。我小菊好猛啊！小菊给我砸！完了，我小菊没了。我操！打死你！打死你！砸死了，对，我走远一点，走远一点，砸死他，砸死他，砸死他！你天宫小鱼，打他。我先给自己套路。飞走！哎，我套错了，那咋办？那怎么帮他呀？你可以帮他吗？没在呀，没在就给我冲！来，冲！先给你个盾。都在跑，打死你，打死你，打哎，打死你，打打死你，打死你，打死你，打，这还有打，打，再打，我打我分身来了。去啊，去啊！你看我的小菊这么勇敢，砸他，砸他 ，nice！ 小菊猛，快快快快快快快！打他！哎，坏了，完了，我没小菊了。让小菊走前面，干！哎呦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！别打我，别打我！别打我，别打我，知道你，知道你，对，哎，来不了，来不了，嗯，可以可以。大家没有点关注的点一下关注，没有点赞的点一下赞，这里给大家磕三个响头了。打猴子哎，这什么段位猴子，钻石的嘛，上个赛季可能是个大师，没事跟他换，他一上来我就 Q 他。看他敢不敢。
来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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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上来。没什么可以把你走了，把个相位走了。他觉得这样很帅，不让我吃。你也别吃，等我技能好了，我往前走。无所谓的，我能吃的，我这三个兵。你看你在干什么？你自己看看你在干什么？你猴子在干什么？你就昏了，你就昏了，是不是？昏了吧？昏了就对了，就怕你不昏。牛魔王对战孙悟空，波线要推一点，但是不要推多了，就把线控在这里。对了嘛，这波线还可以控，回家吧，直接毙。进来了，我反正亏不了啥。将他们冲散。舞刀，来上来打我呀！上来打我呀！砸一下，不着急嘛。打我，你打我，你打我，随便打。舞刀。你也别想跑了，今天。俺知道该怎么做。让他追吧，我不用追。哎呀，我这波线呀，亏一大波线。打一套 ，OK， 难受嘛，难受就对了。我磕饼干，我让你打，我再磕个饼干，开大招走了，打吧，哎，给他吹喇叭，给他敲，给他敲，一补个刀，埋套。就要拍出来，是不是？很深呀，给他吹喇叭，给他吹喇叭，不来是吧？卡一大波线，然后越塔，等下波线过来直接越，他还六级不了，加了机会。死吧。又死了，一大波线呀，好可怜呀，畜生啊！哎，我亏了一个，那又稳经验，又稳经验，走了。又稳经验。啊，他化身恶鬼，他化身恶鬼了，他不玩了，化身恶鬼了，完了，彻底心态打崩了。六级，我九级，加三级，哼，化身恶鬼了。魔，哼，难受不？哎，你看你的打野都不来帮你，那我来帮你回家吧。不准吃，不准吃，不准吃，不允许。将他们冲散。吃不了，好难受的，他吃不了。没什么可以挖的。啊，不是一血塔。我让你吃这个很艰难。哎，我打不死。定一下。走了，哎哎，我操，莱玛，该死啊，这莱玛救了条猴命。
我不记仇的，我不记仇的。他妈奶妈仔，我让你懒，我让你懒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打得动我，来救救我。多功能牛顿，上路打穿了还得帮队友。大家没有点关注的点一下关注，没有点赞的点一下赞，没有三连的三连一下。这里给大家磕三个响头了，谢谢。